人生不要计较太多，百年后你我不过一堆黄土。天亮了睁开眼睛还活着挺好，天黑了闭上眼睛能睡着挺好，大鱼大肉也好，粗茶淡饭也罢，能吃饱就好，钱多也好，钱少也罢，够花就好，苦也是一天，笑也是一天，开开心心就好。百年以后你我不过一场云烟或者泥土，陪伴着大地，没有了呼吸，没有了温度，一切都是那么的无所谓。百年以后你我不过一堆黄土，没有了喜怒哀愁，静静的和泥土为伴，慢慢的融入其中，不用辛苦奔波，不会再有痛苦。百年以后世界不会因我们而改变，地球不会因为我们不转动，我们和大地为伍，就如一粒粒尘埃随风起舞。活着的时候莫要把得失看得太重，百年以后一片云彩也带不走。今生遇人无数，谁会在你活着的时候对你真情相待，谁又会在你死后假装泪流。活着的时候都好好活着吧，好好珍惜剩下的时光，过一天少一天，尽情的书写每一天。活着不要总是计较人生的得失，我们有更值得珍惜的东西。正所谓百年以后尘归尘土归土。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